大家都说我蔬果输得太狠了，开花多不见得坐果多，果多了不见得多卖钱。咱们这个品种是那580，是个大果个晚熟品种。中晚熟品种这一个桃子是需要30片到40片叶子来养一个桃，然后早熟品种呢是20片叶子到30片叶子养一个桃。咱们也根据这个不同的树势还有不同的树龄来留果就可以了，每棵树上有看不到的几个果子就够用了，所以大家呢不要担心输得太狠了。确实的，这个桃子这么大个儿，你们可能感觉这么大了你就把它输掉，如果它不长这么大还起不到一果压冠呢。看咱们这些新梢全部都已经停长了，因为为什么不让大家摘新的，起初的时候谁都不知道这些新梢什么时候停长。那上面哎，你看上面也有冒条的，桃树春季必须要有这个强旺的生长势来带动树体的养分流动，树呢越显得壮了冒条了。你去看吧，咱们这个树上的这个桃子也个儿大，当然了肯定要取决于你所留的结果枝条是不是生殖生长的枝条，你要留那个粗壮一些的桃都坐不住全抽了条，所以在结果枝选择上是第一关，一定要注意选择这个结果枝。咱们这是第4年生的主根性桃树，这个蟠桃丰肉天厚，然后预计呢就是每棵树留果量在60个，丰肉天厚也是一个大型果个，所以不宜留的太多，大型果个啊留多了都借一些小桃子，所以呢果多了不见得多卖钱。大家感觉我输的稀吗？评论区留言我输的稀不稀，是稀还是密呢？所以咱们一定要合理蔬果，不要留果量太多了，等到摘桃子的时候着急了。其实果子呢有时候你就是不催水不催肥，它靠树体储存的营养呢它一样能长大，如果你要是留的果太多了催肥催水，果子也不好吃，然后呢也不见得多卖钱。我为什么这个阶段来蔬果呢？等到了硬核期，其实这个桃子吧，哪个发育的好哪个发育的不好呢，它就有一个很明显的区分。咱们只需要把一些小果子然后山果子去掉选优，然后再根据适当的这个树龄来留下适当的果子就可以了。有时候大家可能会说20公分一个果子，它不到20公分，都是俩大桃子，20公分的时候是一个小桃子，你留哪个选优啊。所以不在于远近的距离，只要它长大以后不挤着长，不会被对方挤掉，对过长或者是方便套袋就可以了。不需要说是我就规格的长几个不长几个的，没什么规格。看咱们揪下来这几个小果子，这一个蔫巴的，这就是生理期落果的时候被淘汰的果子。如果咱们蔬果过早，是不是就要出现这种状况了？咱们晚蔬果有伤果的，看这个有虎皮的伤果的，咱们就要适当的给它疏除了。因为游戏的桃子呢它容易出现一些这个果面伤害的果子，咱们小果子的时候你看不到，但你套袋过早了也会多少影响它生长，再个呢也会影响它的品质，你都不知道它长大了以后会什么样。这个微微的有点滋口，咱们就不要它了。在选优的时候咱们是很有选择性的。晚蔬果呢在选优方面是很有选择性的，你如果早蔬果呢你怎么能做到选优呢？心疼啊，谁说的，我看你把那么大的果实都给摘了就心疼。不心疼的，咱们是为了有更好的品质留下那些果子呢，将来都长成大果子好果子，这样咱们才能有好的收益嘛。大家不要心疼这些果子，它已经起到了以果压冠，看咱们这些树都不冒长了，是该冒长的咱们还是需要让它冒长，它已经达到了自己的任务，咱们就需要给它输掉了。
这个阶段呢，果子开始停长，然后这个枝条呢，芽子呢开始化叶分化，就进入了一个停长阶段。输完管套完袋，就要适当的给它使用一些肥了。好多人也说过，我那个桃子为什么出现浆果呢？其实起初的原因还是化叶分化比较差，所以咱们要注重这个花芽通风透光，是这个花叶分化关键期。K 都 K 不动，摇起来比较费劲，这就已经到了硬核期了。过了硬核期呢，果子呢就基本上停长了。咱们这个油桃呢，说实话长的这几个果子我都舍不得输掉它，因为它长熟了以后特别的好吃，关键是坐骨率太低了，都不够用。看看就这么几个冒的这些条子呢，咱们就给大家留着。去年咱们这个油桃呢，六个桃子70还不包邮，三天就秒完了。这个桃子有多好吃，再回购的时候就已经没有了。所以大家呢一定要把握好时间，6月1号咱们开始统计，需要接穗的大哥赶快联系我。这个地方接的挺多的。哎呦喂，你别吃啊，这你给你拿走吧，走吧，他还吃了呢。这样的过密的咱们还是需要输掉一下的，那个狗碰了咱们不要了，这个就掉了。